接一锅子鸭肠。住平，也敢按本座的？这三界没有比本座更坏。我可是最强的勇士。本座想要做的事还没有做不到。我基于何意？主动权永远都在我的手上。威胁本座？看来终究要打一场。本座的人也敢动？我姬云河的人何时轮到你们来动手动脚？从现在起，你的命属于你的心跳属于想困住即便斗到死，我也不会让你如愿。余下的本座替他受。没本座的允许，不许离开本座的世界。你真的要牺牲自己去保护他？所有的代价，所有的考验，本座一个人受就够了。倘若代价使你半截夺父，你会后悔吗？凶分的业火是因拔琴绝爱修炼而成，沉迷于情爱，业火自然消失殆尽。没想到我如此恩爱，哄得你对我如此喜爱。你说你与本座之间没有情谊，那你为何与本座做那么多事情？骗你骗到现在，我懂你。不帮伪君死，本座回归三界，定要重振苍岩海，扫平水云天。这场乱局皆你我而事，那就应该由你我二人结束。